Hello， 大家好，我是信宜，又到了关键字的时间。上个礼拜我们讲了大同股东会的争议，还有双方到底在吵什么。今天敲碗的续集来啦，大家有期待吗？我们今天要继续为大家来拆解大同案的最新进展，以及讲到大同集团的核心人物林郭文彦他的故事。那么期待我们今天的节目啊，不要忘记先按赞、订阅、加分享，还有开启小铃铛 ，USB 非凡 Daily。那么我们节目就正式开始。拥有百年历史的大同啊，竟然开始了这个经营权之争，就不得不提啊集团内的核心人物，也就是现任董事长林郭文彦他的故事。其实啊，就跟大陆的宫斗剧一样精彩哦，因为他在28岁的时候呢，是嫁入林家，嫁给了当时大房的长子林蔚山，并且啊，就在他的公公，也就是大同集团的创办人林挺生底下担任特助，那是一边辅佐自己的先生，同时一边开启了他的这个事业。怎么说呢？因为其实林蔚山的桌上啊，当时有很多公文，可是其实都不是他自己审批的，而都是林郭文彦一一帮他整理过后的。所以呢，大家其实就说，因为林蔚山的个性啊是属于比较敦厚老实的，那林郭文彦呢就比较像是慈禧太后垂帘听政，所以他透过啊这个一边辅佐自己的先生，同时啊一边也步步为营，开始了自己的事业。那么想要在林家啊，就是得到这个创办人林挺生的欢心啊，这个豪门家族是非常的水深火热的。因为其实光林挺生的正房呢就生了2个儿子3个女儿，那二房呢也有3个儿子2个女儿，所以啊，这个林郭文彦为了要帮自己的先生啊保住这个大同集团千亿的江山，还有这个经营权，其实啊，他首要的第一个面临到的危机啊，就是他的这些小叔们啊，可能都会给他很多强力的挑战。那林郭文彦啊跟林蔚山呢，其实他们生了2个儿子。那其实早在这个林挺生生前呢，就已经决定要把未来这个大儿子林建文呢培养成大同集团的接班人。于是啊，从林建文高中的时候，其实他就进到了公司里面，包括是旁听股东会啊，或是参加会议等等，就已经有很多的机会学习。不过就在2005年的时候啊，林建文疑似是压力过大，所以他就服用了过量的药物猝死。那当时这个消息爆发之后啊，大家觉得说，可能对林郭文彦来讲会是一个很大的打击，不过并没有、隔天啊，他还是正常的到公司去上班开会，所以大家可以发现他的内心是多么的强大。紧接着就在2006年呢，大同集团的创办人林挺生是过世了，那这个林家的恩恩怨怨呢，还有家族间的斗争是再也藏不住。因为就在当年呢，林挺生大房的次子林蔚东是结合了二房的次子林振元，还有联电集团的荣誉董事长曹新成要来大买这个大同股票，要抢经营权，不过最后呢是功败垂。那接着在2008年啊，二房的三子林振宏啊，是跟这个开发金的前董座胡定吾又想要来再次来抢大同的经营权。不过这次呢，林郭文彦是发起了这个委托书大战，所以再次啊功败垂成。所以从此呢，林郭文彦就一肩挑起了他跟林蔚山的这个大同公司。他每天啊工作16个小时啊，甚至开会就是开到凌晨2、3点，周休都只休一日。所以很多人呢其实形容这个林郭文彦啊就像是一个拼命三娘一样。不过就在2011年的时候啊，林蔚山是爆出了这个涉嫌掏空公司的这个弊案，所以呢当时他是官司缠身，那加上大同又面临减资，所以股价、是一路跌。于是这个时候啊就出现了很多大户，他们就趁着低档的时候去接了很多大同的股票，反而想要来抢大同的经营。于是这个家族内部的斗争才刚结束，不过呢这个外部的势力啊又兴起，也就是所谓的市场派崛起。说到于市场派的斗争，其实也已经持续了好几年，那这个林郭文彦其实是一直紧咬着市场派就是有中资的疑云，所以他呢就死守的这个董监事会啊，甚至是这个董监事的席次是一个都不让。那但是呢，其实大家讲到这边，我们也可以发现到说，这个林郭文彦执掌大同公司这么多年来，其实他是相当的坚持，也非常意志非常的坚持。但大家可以想想看哦，就是究竟这样子对于整个大同公司还有所有的小股东还有股民来说，到底是不是一件好的事情呢？那现在我们就要来为大家更新一下大同案的最新进展。那其实市场派这边呢，目前是已经有一方去递件，那依照这个公司法第173条要来申请重新召开临时股东会。那所以经济部这边呢，现在有几种做法，就是他会去征询大同公司的意见，就是你究竟想不想要重新开这个股东临时会。但是就怕大同公司这边是同意要来重新召开的话，那外界就比较担心说，可能这个6月30号的情况又会重新
再上演。那如果大黄公司这边是选择可能不回复，或者是宣布说不重开的话，那市场派这边呢就有机会重新来发起临时股东会。那其实包括像投保中心也针对了大同现任董事长林沽文彦是提出了裁判解任诉讼，同时他们也建请主管机关呢是将两名公司派的律师要移付惩戒。不过这个消息一出啊，在律师界算是造成一片哗然，因为大家就忧心说你拿律师开刀，就怕以后啊会造成寒蝉效应。至于金管会呢，也是首次宣布大同未来呢不得再自行办理股务事务。不过大同这边呢是在16号的时候终于发出重讯说明啊，会依照这个金管会的决定呢会持续的来提出诉愿。所以啊，大家可以发现到这次啊主管机关几乎都出手哦。那或许呢也是因为迫于这个舆论压力啊，那也是希望说如果之后真的要召开临时股东会的话，那整个过程呢都是可以公平公正的。所以讲到这边啊，大家也发现啊这个大同股东会的争议应该也会再持续好一段时间啦。那以上呢就是我们今天的关键字内容，欢迎大家有任何想法都可以在底下留言跟我们讨论哦。那也不要忘记按赞、订阅、加分享，还有开启小铃铛 USCP 非凡 Daily。 我是信宜，我们下次见。